我们先拍一拍，再把上面这层撕掉，按一按，下面这层也撕掉。来，再让你打呼噜，吹，吹，牙齿，哎呦我天呀！能不能睡啊？这次来，再打呼噜。这次他打不了呼噜了吧？小易啊，你今天晚上就这样按着他，听到没？好，你再要不然吵得我们都睡不了觉了。爸爸，我想玩木马，喜欢玩就玩吧，哈哈，真好玩。爸爸，我想玩秋千，喜欢玩就玩吧。哈哈，这小秋千也真好玩。爸爸，我想玩滑梯，玩吧，爸爸陪着你。哼哼，谢谢爸爸。玩滑梯喽！呜。今天我们来吃锅大白兔，好吧？来块奶糖，心情好呀，快吃一块吧！啊，来，你们咬一口，我来一口。这个是姐姐的，这个是弟弟的。我想要姐姐的。不可以，你的是你的，我的是我的。这是给你们买的玩具。为什么只有一个呀？对呀。以后你们的玩具是我来戴个眼镜出去玩，嘿嘿。是我的眼镜。啊，这是你的，那我戴这个吧，哈哈。这是爷爷的。这是爷爷的，那我戴什么眼镜啊？拿这个。哎呀，这个眼镜太小了，宝宝，这个只能戴鼻子上。爸爸，我想玩这个。这个太危险了，会撞到脚的。爸爸，我想玩这个。这个会摔跤的。爸爸，我想玩这个。哎，这个可以，你睡下去吧，睡个觉。小一，蓝线挑战，你们千万不要动哦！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你看，你看，别动，别动！哎呀！爸爸，看没有，看没有！小朋友，你妈妈没在家。我有办法。哎，小孩呢？怎么不见了？放下。对不起，我刚执行完任务回来，身上没带钱，我以为这是剩下不要的。消防员叔叔，我让你放下，是说这是剩饭，我去重新给你煮一份面。叔叔，快趁热吃吧，吃完不够还可以再加。谢谢你，小朋友。吃个腰子糖。打开。哎呀，咋卖？看，开车。嘟嘟嘟，来，那我呀，哎，这还有个瓶牙。妈妈不在家，我来偷偷吃一个西瓜棒棒糖。妈妈回来喽！小一呀，你怎么了？我没事。刚才捂着脸干啥呢？
是不是偷吃糖了？没有，你个小坏蛋，你肯定偷吃糖了。没有。牙疼了吧？活该你！来，我让你偷吃。哎，给你贴上封条，还敢不敢啦？啊！你怎么把我的封条给吃了呀？这不是封条，是山楂封条。哼！吃棒棒糖了啊！看我的，怎么给他抢过来？拿过来吧！我是学生，我要坐着校车去上学。我是消防员，我要开着消防车去救火。我是医生，我要坐着救护车去救人。小易先玩一个滑雪板儿，再来开一个公交车，最后抓一个棒棒糖。好吃！变变变！呀，小恐龙真可爱！变变变！哎呦，好吓人呢！变变变！哇，这个更吓人，好怕！弟弟，甜甜，出去玩呀！嘘，你们小声点儿，我的爸爸在睡觉。哈哈，你的爸爸是大懒虫，太阳晒屁股了还不起床，哼！不许你们这样说他，你们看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来自于蛮荒，一生不借谁的光，你将造你的城邦在废墟之上。对不起，甜甜，我们错了，你爸爸是最棒的，我们给他点赞。走，我们去别的地方玩。啊！你感冒了就得打针。不，我不想打针，我想吃药药。想吃药药啊？行，张嘴给你个药药吃，吃吧，吃了就好了。这个也给你，拿回家吃吧，吃完病就好了。谢谢，不客气。弟弟，你快起来，你把我的床也尿湿了，那怎么办呀？我们和妈妈一起睡吧。妈妈，我们和你一起睡吧。上来吧。小宝，你把妈妈的床都尿湿了。苹果，猕猴桃，草莓，西瓜，哇，100分，哇，牛！我发誓，还有什么？弟弟打我辛苦啦，爸爸打我辛苦啦。小易打我辛苦了。我在马路边捡到，哎，蛋糕，谁丢蛋糕啦？谁丢蛋糕啦？没人要，我的喽！妈妈，我回来了。哎，哪来的蛋糕呀？如果我说蛋糕是捡来的，妈妈一定不让我吃。是我买的，妈妈，我们一起吃吧。乖儿子，妈妈不吃，你自己吃吧。真甜，真好吃。哎呦，我的肚子！妈妈，我肚子疼。怎么会肚子疼呢？我说谎了，蛋糕是我捡来的。妈妈不是说过不能吃来路不明的东西吗？快点上医院吧。你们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啦。那好，弟弟先跳，1、2，嘿！哦，弟弟变成了一个杯子，这回该到姐姐跳啦。1、2，嘿！哦，姐姐变成了一个小猪包，这回轮到爸爸跳啦。好，1、2，嘿！哎呦，爸爸变成了一张床。我先把小猪包吃了，喵喵喵喵，再喝一杯水，咕咚咕咚咕咚，吃饱了，喝足了，躺在床上睡觉了。小白兔，你想吃糖吗？小白兔，你想吃巧克力吗？小白兔，你想吃饼干吗？小白兔，你想吃胡萝卜吗？
个丫头。洗完了，洗完了，好了好了好了。好。干啥？我又没偷吃，我吃点东西不行吗？烦不烦呢你呀、天天粘你粘你粘你的。哇，我捡了一个菠萝啊，还一挂葡萄呢！哇，这还有一个大苹果，这还有一个大西瓜，哇，还有一个大草莓，还有个臭榴莲，哇，还有个橘子，拿回家给洛洛吃喽！